动感歌喉，让我们掌声欢迎林志毅来上台。谢谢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大哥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志毅从小看到他大，从他这样小看到他这样大。对，我站在这里，唱了很多年，从小唱到长大，都在这里唱演戏。是哦。所以要跟朋友先拜个早年了、啊、好，那希望呢大家在这个旺旺年里呢，做什么事情都顺顺利利，然后我们在做生意的老板们呢，事业更上一层楼。嗯，安安稳的，然后今天穿到红红的。我知道这边庆祝那个华人新年，所以我就要穿红色。哦，是这样吗？对，他们说这边穿红色的话，背景就不能够显示出你的那个。不可以暴露，不就是 outstanding， 因为你穿红色、配红色就不能够啊。啊，没事，那下一次我来的时候我就不穿红色。不是不穿红色，如果你下次来不要穿更好。哎，哪里可以？对，开玩笑了。来，今天要带给大家什么好歌？那首先安排一首贺年歌曲，送上这首《百花齐放》。来，掌声鼓一下，志毅的演唱。谢谢大家，感谢我们朋友的拍拍手。那啥呢？接下来呢？